绍一下，就是什么是 open source， 让大家理解一下，就是我们今天要做的事情，就是其实是根基于就是 open source 这件事情。然后 open source 的话，它是什么？那我们就是先放给一天，让大家理解一下。I'm Jonas. Do you know what open source is? Well, let me explain for you. Basically, it means that the recipe of any given work is shared and free for anyone to use. Let me take you back where it all started. In the 1980s, a guy named Richard Stall had a problem with his software in his printer. He could fix the printer himself, but unfortunately, he was not allowed to get inside the black box by the manufacturer. This frustration was the beginning of the free and open source movement. The essential benefits of open source are access to the source or recipe of any given work, free remix and redistribution of any given work, an end to predatory vendor lock, and a higher degree of cooperation. Open source is originally a software-related term, but let's take a non-technical example of where the open source mindset is actually used today. Here's Dave. He is a really passionate skateboarder. He loves the community because everyone shares tips and tricks openly. This means that everyone has access to the source of becoming a better skateboarder. Dave has the opportunity of remixing an existing trick and making it even better. He becomes more skilled, faster. If Dave's skateboard breaks, he doesn't necessarily have to go back to the mentor to fix. He can also fix it himself with the help of one of his friends from the community. This is because the design of the skateboard is open source. In the skateboard community, you share new ideas and remix each other's tricks. Cooperate and reach much higher standards than any skateboarder could reach alone. Now, let's take another example. Here's Susan and Michael. They have just bought a new property, now even a new house. John is an open source architect and offers three designs that Susan and Michael can base their dream house on. They choose option A because it best fits their needs. But Susan wants a conservatory as well, so Michael draws one and adds that as an extension to their chosen house design, option A. Susan and Michael choose company A to help build the house. It should be easy for company A to build it because the architectural drawings and guidelines are already produced by John, the open source architect. But during the process, Susan and Michael find out that Company A's employees are very slow and not very polite. They therefore get Company B to finish the work. It's easy for Company B to take over the project because everything is openly documented. Fortunately, Company B does an amazing job of completing the construction project. In the meantime, Coco and June have shared a new solar cell design as an extension to option A as well. Susan and Michael also decide to add that to their home. Susan and Michael are now happy owners of a beautiful and customized new home. But John is also happy. He can now add two new extensions to his professional portfolio without having done anything himself. So now I've given you a taste of some of the many benefits of open source. But before I leave you, I have to put an end to some of the myths that still exist. First, you have no control of your work. That's not true. As the initiator, John, the open source architect, verifies extensions and chooses what can be added to this specific project, and therefore also decides where the project is headed. Second, open equals unsafe. Not true. In an open source project, many people are involved and cooperate to make an even safer product and to keep unauthorized people out. And third, everything is free. No, the source itself is free and publicly available. But the house must, for example, still be built, customized, maintained, and provided with water, power, and heat. Hopefully, you can now better understand the positive term open source and the principles within. Please start opening up and use the extreme beneficial principles the way they deserve. As mentioned, my name is Jones, and I'm representing BitBlueprint. We have, in collaboration with Blooming Monday, made this video to help scale the positive principles within the open source paradigm. We have, of course, made this video free for everyone to use, model, and share. So feel free to do it. Thanks for watching.
大家介绍就是绿林迪，然后跟林晨小学校，以及我们之前做过的一些案例。然后在我这堂课结束的话呢，大家就会就是会有还会有其他讲师，就是会深入的带大家理解，就是他们平常在做专案的时候会有哪些需要可以让大家一起来协助的地方。然后也可以你们就是希望你们可以今天就是把这些知识带回去，然后你们在平常也都可以运用这样。那临时小学校呢，我们是就是我刚才有说，就是我们是致力于临时政府沟通嘛。那我们会开始这个专案，就是为了可以到学校来，让大家更理解，就是我们在做的事情。好，然后我是 Max， 然后我的三个关键字是，大家就是有一开始进来的时候填那个关键字嘛。那我的三个关键字就是GDP 六中传，然后我是在科技社群工作的文组的，然后写作特别好吃。对，昨天我就来台南了，然后就被喂食了很多台南的食物，这样包括什么东西。好，然后GDP 社群。因为是政府周生团，我们是就是由一名志工，然后跟两位职工组成的一个工作小组。然后我们平常每两个月都会办一次黑客松，然后主要是在台北。可是我们从2019年底开始，就是我们就有开始来台南办黑客松。上一次是2019年12月，下一次的话可能会是今年的11或12月，所以如果大家有想要参加去黑客松的话，就是在年底的时候还请就是注意一下我们的资讯这样子。然后其他我们也有一些专案，或是讲座厅，然后以及小学校，还有线上九种。那线上九种也是就是大家会在今天，就是大学生的部分会在今天上到线上九种的一些专案的分享。好，然后今天在真的，我等下开始讲之前，就是请大家就是可以就是先进去我们的共笔。然后我们共笔的意思是，刚才大家有看到 open source 嘛？然后 open source 其实就是一个把你自己的贡献开放出来在网络上，然后让其他人也可以共用的一种方式。所以的话，我们就是会非常建议就是大家一起写这份就是。共笔就是共同笔记嘛，你就可以在网络上写，然后可以让所有人都是，因为你一个人写笔记可能会比较辛苦，可是你所有人一起写笔记就会很轻松。那你除了在上面写你今天的课程的重点之外，你也可以在上面看你想要做什么，其实都可以。好，那我就继续哦。然后我有开 Slido 就是如果你对等一下我讲的任何事情有问题的话，你可以进去问问题。那我这个就给大家5秒时间扫。好，然后我们接下来，然后刚才我有说临时小学校就是周中团开启的一个就是教育相关的专案，然后我们就是希望可以让大家更理解说，就是其实大家其实平常都有在用手机或电脑，但其实你手上的手机跟电脑可能不只是让你听，不只是可以在让你在平常的时候可能看影片或者是玩游戏，它可以有更多就是使用的方法，然后你可以用在你的生活中，或甚至是贡献台湾让台湾变得更好的社会，所以我们今天是来跟大家分享这件事情。然后我们的英文名称SCORE， 其实我们就是把GOV 的精神，就是我们其实是把 GOV 的中间那个 O 和那个零，就是这是一个就是在那个数位的城市里面其实有很多零跟一，然后我们就是把那个 O 和那个零，然后所以小学校我们也同样是把后面的 OO 就是 OOL 换成那个零。所以我们希望可以就是让大家一起来用资讯分类方式思考教育这件事情。那我等一下会再跟大家分享说我们怎么做。好，这个大家看过了。好，我要分享一个实例，就是最近我看到那个究竟开源它可以做到什么程度。大家有用过 Chrome 的举手？ Chrome 就是那个 Google 开发的那个上网那个浏览器，那个叫 Chrome， 有吗？大概有三
吧。Chrome 它就是一个，它就是一个开源的软体，然后它现在有被用在，它甚至现在有被用在很多地方。所以其实，开源软体大家其实它可能比大家想象好普遍。所以甚至我最近看到一个例子，就是这个是那个 NASA， 就是那个美国太空总署，他们最近甚至要开始，他们其实也用就是开源软体用很久了。然后这个就是有一个新闻说，他们想要在他们那个登月车这件事情上面也用就是那个 open source software， 就是开源软体。所以他甚至就是开源软体真的是小到你的手机，大到就是在月球上它都有出现。对，好，然后再来就是，我要跟大家介绍 GDD 是什么。那 GDD 当然就是有跟大家讲说，我们就是希望，我们就是把 GOV， 就是代表政府的这个字，就是 government 的那个 GOV 的中间那个 O 和那里，然后我们希望用数位科技的方式让，让更多人一起来实做，就是所谓的开放政府跟开放资料这件事情。所以，GDD， 然后有 GDD 临时政府，然后我们有一个英文的念法叫 GovZero。然后 GDD 是就是我们是一个立基于开源模式，然后行动主义跟公民精神的一个社群。然后这个社群有非常多人，大家就是可能每两个月会来参加一次实体黑客松，或者是我们有就是很多线上的平台，大家都聚集在上面。做一些事情或者是聊天这样。然后GDB 是从2012年开始的，然后那时候会开始就是因为就是有一群工程师拿着就是一笔奖金，然后拿它来办就是台湾的第一场公共的黑客松。然后他们那时候会想要开做这个黑客松，是因为觉得其实资讯科技除了用来就是做写程式跟做很多软体，跟做很多软摸很多硬体之外，就是实物的应用之外，它其实还可以拿来就是讨论或者是发展更多的转单。所以就一群工程师聚集在一起，然后希望可以一起来讨论就是这件事情怎么做，所以就这样开始了。然后刚才说的就是我们要怎么样资讯工具让大家更理解所谓的公共议题是什么。所以那时候的第一个专案叫做中央政府总预算视觉化。大家有看过大家有看过账本吗？就大概账本，例如说它可能就是一本本子，然后它可能很多数字，或者是平常就是政府啊，不管是中央或是地方政府，他们其实现在习惯就会把就是预算公布在网站上，然后其实你平常应该没事不会点进去看，因为它就是一个数字，然后你可能就是也不懂，我们其实很多人都不懂，我也不懂里面这些数字它可能代表意义是什么。然后所以那时候2012年，这群工程师就觉得，为什么他明明是就是他其实是我们每个人每年都要缴的税金，就是他们是国民的税金，他们是怎么使用，然后他们怎么去规划，我们应该要知道。所以为了让更多人可以理解你的税金到底怎么被使用，它怎么被规划，所以他们就把就是网络上就是政府公布在网站上的这些 PDF 档，就是很多很多的文件档，然后把它下载下来，然后把它就是全部的数据就是做整理之后，然后把它做视觉化。所以你就可以看到有很多就是在后面有很多那个点点，就是它代表的是就是那个预算的大小。所以就是它每个点就会，它你可能滑鼠上去你就可以看得到，它可能是国防部它用了多少钱，或者是教育部用了多少钱等等等等，就是这样的一个圆，它代表其实就是现在国家的预算的组成。所以就是我们可以用就是眼睛去看现在就是可能哪一个部它底下用了多少预算，所以那时候就是GDB的一个专案。然后在2012年之后呢，就是GDB社群的贡献者，就是我们通常是这样称呼的，就是很多很多人
来这个社群里面，然后一起做了很多，就是用这些科技来，讨论就是台湾的公共议题的事情。所以从2012年开始之后，又发生了很多事情。然后像是2014年有碳化学运，2014年碳化学运的时候，就是运力有很多贡献者，就是进到立法院现场，然后就是架设直播跟网路，让就是很多人在台湾的各个角落都可以理解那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这个是一个就是进到现场，然后比拼就是资讯落差的这件事情，就是运力社群就是从那时候一直都有在做这件事情。然后再来，然后后来救生团就正式成立了，然后我们就有一个工作团队，然后我们就是有开始有一些专案，例如说公民科技奖助金，然后临时小学校等等的。然后所以接下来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像是COFET 真的假的，就是在2017年得到公民科技奖助金，然后开始发展就是事实查核的机器人。然后再来是去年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很多人没有办法办实体的活动。然后像救生团就是去年也有一度就是无法就是在实体现场办黑客松，所以我们就是成立了一个小组叫做线上救松，然后就是希望可以就是在线上让全世界的人还是一样可以来参加黑客松。所以等一下就是今晚会跟大家分享就是这件事情。好，然后我们就是很多很多，我们有很多很多很多的开放原始码在 GitHub 上面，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到 GitHub， 是那个传说中那个工程师的交友平台，就是工程师都是用程式码在交友的，所以大家很兴趣的话可以上去看。然后还有我们有聊聊天平台叫做 Slack， 然后我们的共比赛还可以上面，所以我们要怎么让？其实在我们 Slack 上面有9000，现在已经9500了，将近10000个人要怎么一起合作？所以我们其实用了非常多资讯工具，试着让很多人都可以一起来协作。然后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刚才有说嘛，就是开源，就是你把你的工作的成果放出来分享给大家。那你要怎么做？就是刚才有说，就是你要例如说你要设定目标，然后你要把阶段性的成果就是上传到网路上让大家知道。所以其实你怎么去记录跟上传跟沟通这个过程，就是需要花一点时间去做这样子。所以我们今天就是其实会跟大家分享很多，就是我们在过程中来做这件事情这样。然后所以共比很重要，就是大家可以多多利用。然后这个是GV 社群大致上的长相，就是因为我们是一个社群，我们不是一个组织，就是可能有一个什么上面有一个头头或者是什么，就是我们是一个社群，然后有非常非常多的工作小组，然后跟专案一起在这个社群里面协作，所以周凡是其中一个，然后 COFET 也是其中一个，然后还有其他很多，就是专案就是在这个社群里面一起协作。然后大家也许可能会听过口罩地图，就是去年的时候，因为就是有一波就是大家抢购口罩的这个事情，所以那时候也有一些贡献者，就是他们就来到GV 社群，就是开始来构思说要怎么解决就是抢购口罩的问题，所以那时候就有贡献者来做了便利商庄的口罩地图，然后跟调度的口罩地图，就是从那时候来就是GV社群做的这样子。大家看到了，就是那个
好，所以最近就是从2012年到最近，就是就是在贡献者们在 GitHub 上面贡献的，就是我们都叫出那个，这个是那个卡密的数字，跟每个那个 report， 然后就是集结起来，就是变成了，就是目前是如果在网络的世界上的话，是世界第三大的公民科技社群这样。然后大家看到上面的点点，就是每一个就是送出去的就是卡密这样，就是这怎么说？更新的程式嘛，大概就是大概这种东西。然后其实全世界公民科技社群在全世界很多地方都有，然后我们就是在台湾这边这样子。好，然后我再来讲，就是我们的黑客松，绿币黑客松。黑客松的意思就是有一群人，其实那时候会叫这个名字，是因为就是一群黑客，然后在一段时间里面，就是用电脑或各种方式解决一些问题，然后这些用什么东西解决，可能就是节制程式，或者是对，主要就是节制程式。然后其实，但是在绿币黑客松，我们的第一目标广一点，就是我们其实不只是写程式的人，很多你只要是可能你也可以是公务员，你也可以是老师，就是任何你想有想要解决问题，你都可以来。然后你的做法也不一定是真的写一支程式，你可能是其实你只要我们都说就是其实你只要会打共笔，你都可以来的。对，那怎么做呢？就是例如说你在路上你遇到了一个问题，然后你可能就会开始想说我要怎么去解决这件事情。像我们其实因为就是从2019年年底就是还蛮常来到台南的，然后其实就会看到一些问题，例如说台南可能听说那个有些地方台南的垃圾车好像不好追，就是听说有一个很有名的什么垃圾网啊之类的，好像听说就是有这样的一个事情，就是有人还专门写程式，就是去追踪那个台南的那个垃圾车之类的，就是这种事情。所以他的问题是要怎么追到台南的垃圾车，所以他就是会开始想说，那是不是就是要定点回报还是什么？这个就可能就去看他的程式。例如说，垃圾车出现的时间不一定，但他就是可能。我现在是就是以我自己的那个脉络去想，有没有，对不对？然后就是例如说我可能就是要设立一个回报系统，然后让看到垃圾的车人可能就可以经由你手上，你可能就是做一次就是手机的 app 或者是一个网页，然后可以让大家回报，就是看到垃圾的车人就上面回报。其实那时候那个口罩地图也是从这个概念开始的，就是你可以去便利商店买口罩的时候，你就是可以知道所以你家旁边的便利商店还剩多少口罩，然后你就可以透过网站回报上去这样子。这样子可能下一个人他就不用再跑，他还跑一趟，可能就是卖完了就是回报零，剩下零的这样子。所以你可能会开始有一些想法，然后当你有这些想法的时候，你就可以到黑客松来，然后跟大家分享你的构想，然后如果大家都有你的构想数据的话，然后你们就可以开始讨论，然后开始实作。所以就是一个一个专案就这样诞生了。所以黑客松我们大致上是早上会就是会让大家开放，让大家上台提案，然后提案完之后就是其实就是开始讨论跟工作，然后最后的话会有一个成果报告。因为就我刚才有讲到的，就是那个其实你要设定就是你的阶段性的成果，然后可能你在一天结束之后，你就可以把就是你今天的心得或是共笔分享上来，然后你方便你在明天或者下然后下个月继续追踪这件事情，或者是有更多人想要加入的话，他就可以看到你今天获得的收获是什么，然后他就可以继续的接下去。所以我们平常那个提案列表就长这样，上面有很多人的登记，上面他们的提案是什么样子。
好，然后平常在工作就讲这样，你就跟现在很像，就是上来会有人一个人上台，然后跟大家分享说我现在想要做什么事情，然后要怎么做，我现在需要什么帮手，欢迎大家来帮助我。然后讲完之后，我们就是在现场会发那个背红色背章，就是坑主背章，叫坑主，就是那个人就是那个专案的主人，就叫坑主。然后坑主就是会跟大家开始讨论那个转案这样。然后有一句话就是，不要问为什么没有人做这个，先承认就是没有人。就是你看到问题的时候，比起你平常是会就是拍照，然后投报那个公司，然后叫别人去做吗？还是说你会当就是成为那一个开始做的人？所以我们就是有这句话，就是希望可以鼓励大家，就是我们都要成为那一个开始做的人。然后刚才我没有，然后稍微提一下，就是我们怎么做，就是工具的部分。这种比刚才说，就是这个东西还敢提。然后它就是你可以上去，就是看到绿地社群的公开的工作的任何的工作记录啊，然后可以记录啊什么去，或是很多很多东西都在上面，所以你们有时间都可以上去挖宝。然后你进去的话，你一开始进去可能我们提供的是这个画面，然后这个是就是文件的列表的画面，然后这个其实是编辑的画面。那它其实就是很简单，就是你在左上角这里可以调整就是编辑的模式，然后它其实就是它，如果你是编辑模式的话，然后左边这黑色画面就是你可以打字，然后就可以出现在右边，就是很简单的逻辑样子。它甚至就是可以拿来变成一个网页，所以大家看到这个，其实我们都会拿它来做网页。其实网页很简单嘛，就是文字、图片、网址，它就现在其实都很方便，就是它就可以成为一个网页了。然后这个是那个 Slack。大家有兴趣的话，还可以跟进去，就是跟很多绿地社群的工作者聊天。然后最后还有一点时间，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之前林芝小学校就是有跟助理工作者一起做一些专案。就是如果你在学校里面遇到一些问题的话，我们可以怎么来想这件事情？那我们去年有一个提案的时间跟有一个 demo day。然后我们就是选出了六组的获奖提案，我们今年也会有一个提案平台，所以如果你真的有专案想要做的话，不一定是需要，不一定是写程式，你都可以来提自己看。这个是幸福存折，就是幸福存折是我们去年跟就是有一个在新北三峡的一个高风险的陪伴教育机构叫小草书屋，然后他们平常就是为了鼓励就是小草书屋里面的小朋友，就是要让他们从小学习，就是要付出才会有得到的这种就是爱惜物的心理，或者是就是这种就是，或者是可以让他们培养就是好的生活习惯等等这些事情，所以就是他们本来就是有那个纸本的那个奖励几点卡，所以就是他们只要做完一件事情就可以得到一个点数。然后那时候我们去找他们的时候，那时候是这种纸本的，然后可能这个管理上就是非常不方便，因为很容易不见，然后很容易不见，然后就是老师其实也很难统计等等，就是有各种麻烦，所以那个时候就有工程师帮他们做了数位化，所以就做了手机的 app 跟网站，所以老师可以登录进去帮小朋友就是统计点数这样子。所以这个是那时候就是有原始的就是纸本存折的制度，然后其实中间经过了一些讨论，就是有需求，然后中间记录系统开发的过程，然后最后就是上架之后，然后我们甚至也有把就是幸福存折的程式码都有公开出来，所以其实
实如果你有任何，我们现在就是它这个是，如果你有任何的机构想要使用的话，也都欢迎。这样，所以开源的好处是，这件事情我们只要做一次，它就可以让更多类似的有需求的人可以再拿去重复利用。所以你这件事情可能就是你只需要做一次，然后可能之后它就有可能再被改良，或者是再被扩大使用。然后也有人就是这个是自学社群，他们就是觉得平常收集教学资源，大家觉得因为自学其实是一个就是有一个人就可以发生的事情，但如果每个人都在做的话，那就会很容易不小心每个人都做一样的事情。那我们为什么不把大家的力量聚集在一起，就是变成一个平台，让大家的资源都可以聚集在这个网站上？想着做了这样一个平台，然后这个也是他们有一开始的问题，然后中间有一个聚焦的过程，就是收集素材、分类，然后把它放到平台上面，然后放到网站上面，然后让更多人来使用。然后再来是这个是 Shopify High School Students， 他的那个专案是由高中生开发的，就是他觉得平常在学校啊很讨厌写联络簿，然后跟请假都还要就是签那个纸本，所以他觉得很麻烦。然后所以他那时候就是开发了在 LINE 上的机器人，让他是台北立山高中的学生，那就是让立山高中就是可以用这个 LINE 吧，在 LINE 上面就可以处理一些纸本的程序。然后这个是他们开发的，就是教师的 GitHub， 就是仿照就是刚才我说的，就是工程师的交友大平台的概念，就是他们提供了一个平台，让老师在做完教案之后，可以上传到这个平台上面共享。然后这个是知识题库，就是这个是就是也是一个平台，然后就是可以就是在因为。大家最近不知道有没有看到，就是那个台湾那个，就是很多人其实很多人在使用那个中国来的流行语，然后其实识字这件事情一直在台湾就是是一个就是逐渐被重视的议题，因为就是识字或者是平常使用的语言，它是不是有被活用或者正在死去这样的议题，然后其实不只是。学生其实成人都大家都是要一起来面对的，所以我们台湾究竟现在用的字是什么，然后所以那时候就有这样的议题来讨论这样。对，然后这个也是跟字有关的，就是希望可以保存就是台湾现在当下的繁体中文，我们用的文字是什么，我们怎么去念它。这个是Snag一句库，它就是把就是刚才有说Snag嘛，就是把Snag上面的文具都记录下来，然后上传到这个就是 Common Voice 网站。这个是摩斯亚台湾，这是摩斯亚他们的一个网站，然后就是把文具都上传到这个网站之后，他们提供就是你有兴趣的人，你可以贡献出你的声音，你可以上去念这个文具，然后它其实有世界上很多很多的语言。你也可以就是英文或者是西班牙文，或是葡萄牙文的，觉得这个对语言学习就是还蛮有帮助的。好，最后就是提供大家一些案例，然后希望就是如果你有些想法，哇，希望你可以成为那个第一个可以开始来做一些事情的人。然后为了让大家就是可以那个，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分。到大家的那个上课的班级去，所以我们要来做一件事情，就是自我介绍，然后顺便让大家那个提振一下精神。那刚才如果介绍就是 space， 然后我三个关键字是中台南，然后科技社群，然后我跟台南都是很好吃，然后说我们现在就是要让大家来介绍，所以我们等下会快速共传下去，然后请介绍你自己。你的名字跟三个关键词，然后因为如果我们现在很多人，如果大家都讲大家好，我是这样，你会多5秒
要讲这句话，因为大家一开始